这应该是我今年最期待的家电新技术，并且可以说是没有之一。嗨，欢迎回来，我是驴子。现在在我面前的就是石头首次引进的3台洗衣机。石头做洗衣机其实已经好一阵子了，而最近之所以石头洗衣机热度特别高，就是因为他们采用了一种叫做分子筛的全新烘干技术。分子筛最大的优势就是可以做到低温烘干。传统冷凝在烘干的时候，滚筒筒壁会被加热到100度甚至以上，也就造成衣服烘完虽然干了，但却非常皱，并且容易缩水的材质是绝对不能用冷凝机种烘干的。比如说，我们在开头就直接实测以前每烘必缩水的羊毛衣烘干。经过我们实测，在选择羊毛烘的模式当中，我们透过工业常用的电热偶感应器全程监控，接着绘制出一条完整的温度曲线，可以看到石头 H1 分子筛洗烘托的烘干过程，全程最高温不超过52度。然后你看这个烘干前后的对比，就是跟正常晾干的表现几乎相同，几乎可以说是怎么进去怎么出来，安全下装。如果无法感受这到底哪里强的朋友，我这边再准备一件新的羊毛衣，直接用我现在在用的传统冷凝式洗衣机对比。你看这个缩水状况，是不是就跟你不小心把羊毛衣拿进去烘完全一样？绝对是会被阿嬷骂的等级。所以可以做到低温烘干，这就是分子筛技术最大的优势。这集我们光是买这些新的测试衣物和道具，就花了1万多，快2万，真的是有点伤本。尤其是羊毛衣有够贵啊，还请大家多多支持了。话说分子筛这个名字你可能很陌生，但实际上我们等一下详聊，你就会发现其实原理上非常简单，甚至有点 déjà vu 的感觉。总之，这就是我今年最期待的新家电技术。不过，究竟石头分子筛洗衣机是不是真的这么强？在邦尼的频道到底有多强？实测了才是最准。这集的测试很精彩，准备好，那我们就开始喽。我们还是先从外观设计看起。现在在我面前的就是石头这波引进规格最高的版本，全名叫做伊丽莎白 H1 分子筛洗烘托 AI 滚筒洗衣机。整机采用深色作为主要配色，并且在用料和质感上都非常不错。在洗衣机最重要的正面，采用了非常显眼的整条彩色触控面板，并且亮度很足，黑化处理也做得很好，摆在家中高级感是一定有的。尤其前侧搭配上的是一整块一体成型的强化玻璃防烫门板，整机非常大气优雅。外观上的另一大重点就是上面这一整条彩色触控面板，触控灵敏。重点是整机的逻辑非常清晰，你要什么直接按就对了。从右边开始，先选你要纯洗、洗加烘还是纯烘，这边选洗加烘，接着选你要的模式，比如说选标准。如果有需要的话，这边可以调整水温、清洗次数以及转速客制化调整。比较好的地方是，最后这边可以选择烘干的程度。一般来说，如果你要直接穿，选普通就可以。但是如果你还要再烫过再收起来，就可以选微干。最后，如果你是烘完马上就要换季收起来，那就选超干。比较特别的是，石头 H1 拥有包括对温度非常敏感的羊毛洗烘、丝绸洗烘，然后基本的快速洗烘，还有这台也支援空气洗，也就是如果吃完火锅或是沾到烟味，就可以用空气洗快速的去一下味道，不用碰水再烘干，也有除螨洗的功能。另外，身为石头推出的产品 App， 那肯定是要有的。在 App 里面，你可以解锁更多模式，并且透过手机快速设定每一个清洗和烘干的参数，选出最适合你的洗衣模式，并且所有的行程过程都能在手机上看到。洗完之后 ，App 也会自动通知，方便好用。此外，这台在标配功能上也很够，左上角这边拉开就可以看到左边这个写着洗衣剂，右边写着柔软剂。没错 ，H1 采用的是全自动投入洗剂的设计。系统在你每次洗衣服的时候，就会自动侦测衣物量，自动投入对应的洗剂量，并且依照材质和习惯，你也可以按一下就快速调整。比如说把柔软精按掉，它就只会投洗衣精，不出柔软精。同理，你也可以全部关闭，或是保持预设，就是2个都投入。我个人还是蛮喜欢自动投入的设计，我上一台就有这个功能，2个最大好处。第一，如果你是倒洗衣精的朋友，不用怕不小心流出来一点点，然后瓶身黏黏的，每次都要去把手洗干净。洗衣球也是一样，手就不会黏黏的了。而第二种就是，就算是不太会抓洗衣量的家人，你就跟他说放进去按开始就好，非常省事。右下角这边是排水过滤网，定期清理即可。此外，滚筒式洗衣机稳定的要件，首先就是机器一定要调平。如果你放的位置或是阳台不平有倾斜，请记得请师傅协助调平。底部这4个脚垫都有水平调整的功能，透过随附的简易扳手就可以调整。
第二，后面这条水管千万不要拆掉。滚筒洗衣机大多采用主动排水，内部有马达模组会自动把水排干，所以不要拆下来才是正确的，不用担心它排不干的问题。还有一个，刚买的前1个月左右，看你洗的频率，烘干的时候可能会有心机的味道，多用个几次就会慢慢消失了。那如果还是有，通常就是洗衣精的问题了。有一些洗衣精烘过就是会有怪味，换个牌子试试看。好啦，题外话。接着我们就来聊聊分子筛。滚筒洗衣机其实是一个非常成熟的技术，所以可以看到市场上许多15000到2万的滚筒洗衣机，大多也有体验不错的评价。把衣服洗干净已经算是基本功，所以高价位和低价位主要就差在噪音控制、震动幅度以及各家独家的附加功能，还有品牌价值，整体整合起来的体验会把价差拉开。如果是说最核心的电机模组，现在主流的一线品牌都是10年的马达保固，当然石头也不例外。这台 H1 采用的直流马达同样提供10年保固，分子筛也是10年保固，主机板3年保固，全机1年保固，符合主流的保固配置，主板3年也有诚意。那聊回来，其实现在买洗衣机，如果说的是一体机，也就是一台洗衣机就可以做到洗衣、脱衣以及烘干这个类别当中，主流大概就是2种技术路线。最主流的叫做冷凝，技术概念很简单，就是风机、加热模组以及自来水。首先，加热模组会升温加热，然后风机模组就会把热风推进滚筒内，接着衣服上的水就会被高温加热成水蒸气，接着水蒸气碰到自来水，也就是冷凝模组的时候，就会降温变成水，然后把水排掉，衣服就干了。这就是为什么冷凝滚筒在烘干的时候会需要水，因为它需要让自来水保持凉快，冷凝的效果才会好。那冷凝烘干最大的优势是什么？就是便宜，因为从根本技术上就是风机、加热以及自来水降温3个套件，所以你看很多15000到2万的洗衣机就都有冷凝烘干的功能，让入门洗衣机都有烘干功能，就是它最大的优势。而冷凝最大的缺点其实也很明显，就是在烘干的过程需要大幅度的加热。经过我们实测，冷凝洗衣机的壁筒温度可以超过100度以上，衣服上的温度经过我们实测，在烘干的过程会轻松达到90度的高温。这也是为什么烘出来的衣服都会干干皱皱的，并且没洗几次就觉得纤维干裂的感觉，然后衣服就会皱皱的，尤其是棉质和特殊材料的衣物最明显，然后 T 恤上面的图案常常会粘在一起之类的，就是因为烘干时候的温度真的高。而另一种主流技术叫做热泵，简单来说，热泵烘干跟冷气或是除湿机的方案比较像。很简单，冷气不就是室内排冷风，压缩机排热风吗？所以同理，在热泵烘干的方案上，我们就把压缩机的热风拿来加热，而原本的冷风拿来冷凝。这个方案的最大好处就是吹出来的冷风是真的够冷，所以相对的不用像冷凝方案把桶内温度拉到这么高就可以做到烘干。其实主流的烘干概念就是水的3态嘛，国小自然课一定会上到的东西。而热泵方案其实已经很不错，烘干后的效果也很好，但是缺点也很明确，就是机器需要更大的空间去塞整个模组，所以效果要到好，一定是独立烘干机比较给力，然后整个模组成本一定比较高。所以台湾市场主流品牌的热泵式洗烘拖，不讲促销价或是特殊情况，常态至少都是5、6万起跳。有预算或是买分离式，其实热泵方案也是很不错。而在前面介绍的冷凝、热泵2个主流方案以外，这次石头最新登场的烘干技术叫做分子筛。其实在概念上比较像是大家在除湿机上面多少有听过的沸石。分子筛最强的地方就是它的吸水效果非常强，我们这边也直接把上盖掀起来看比较清楚。这个大大的圆盘区域就是分子筛模组，可以看到右侧这边有一个风机，这个扇形区块是分子筛的加热模组，而这一整个圆盘就是分子筛的本体。而在运作的原理上也很简单，用不精准但容易理解的方式跟大家说明。首先，洗衣机里面潮湿的水汽会被风机抽到这整个模组里面。前面有说过，分子筛有超强大的吸水能力，所以当空气经过分子筛的时候，分子筛就会迅速的把其中的水分吸掉，只剩下干空气回到桶内。接着，加热模组就要发挥它的作用了。首先，分子筛轮盘会在里面慢速旋转，而通过加热模组的时候，分子筛刚刚吸收的水分就会因为热量加热重新回到空气中。所以你要说加热模组其实是在把分子筛烘干也是没错的。另外比较有趣的是，经由风机抽出来的湿空气，因为经过了分子筛和加热模组，所以最后吹进桶内的其实是热的干空气哦。这也可以帮助衣服上的水分更快的被带出来，继续进到分子筛模组把水分吸干。所以分子筛的优点是什么？
优点就是加热模组主要是加热分子筛，而不是加热整个桶身。所以经过我们实测，我们同样用工业用的热电偶测量，3个小时25分的实际烘干，全程最高温也就是末段短暂的70度接近80度，大部分的时间都在70度以内的低温烘干。所以相较起冷凝已经上了90多度的高温，分子筛透过更低的温度烘干，这也让分子筛烘出来的衣服不会干巴巴的。除此之外，分子筛在石头这边的价格会是比较相对亲民的方案，大约跟主流品牌的中高阶冷凝会是相近的价格，但是明显比热泵便宜了一大截。那讲完优点，分子筛不足的地方是什么呢？我觉得有3个。第一，噪音表现，目前测下来跟冷凝洗衣机差不多，实测烘干大约都是55分贝上下。第二，烘干时间也跟冷凝差不多，经过我们实测，在2件长袖厚棉 T、4件 T 恤、2条厚棉长裤，然后4条内裤、4双袜子的洗衣量当中，大约需要3小时25分完成烘干，略快于冷凝的3小时57分，大概可以省下 13.6% 的烘干时间。而在能耗表现上，这台测下来最大瓦数大约是1100瓦左右，前段大部分时间会是1100瓦的快速加热，后段稳定后大约都是550和1100瓦的2个档位浮动调整。全程3小时25分的烘干时间，大约耗电2.56千瓦。作为对比，同样公斤数的冷凝机型，全程3小时57分的烘干时间，大约耗电2.39千瓦。对分子筛大约会多消耗 7% 的电力，但以烘完的成果来说，还是蛮值得的。比如说，我们直接对比最容易看出皱的掰 ，H1 这边烘出来的效果明显是好多了，右边冷凝是真的皱。所以以前我的习惯就是常备挂烫机，收起来前稍微烫平，要不然真的是不能看。而在烘干效果上，我们直接上秤，在烘干之后，分子筛这边会比原始重量低了 3.2%， 达到完全烘干。应该是这几天室内湿度达到 80% 以上，湿气比较重的关系，衣服放着其实是会吸水的哦。而冷凝当然也是可以做到完全烘干，烘干后也比烘干前轻了 2.9% 左右。另外，我们也实测，这是很多人关注的羊毛衣烘干，我们测试的是100%的羊毛衣，官方建议是不要烘。不过经过我们实测，透过 H1 内建的羊毛烘模式测试来看完整温度曲线，桶内全程最高温不超过52度。我们同时也测量毛衣本身接触的温度会更低，最高也就是45度上下。最终2件毛衣历经2小时10分烘干，我们跟全新的毛衣对比，这个效果还是很可以的，大概就跟一般的晾干表现差不多。如果没办法感受的朋友，我又多买了一件同款的100%羊毛衣，直接拿去我现在在用的传统冷凝式洗衣机烘干，然后已经是用最低温设定的化学纤维模式烘干。其实有点心痛啊，因为根本不用测，一定是会缩的。但是到底会缩多少，这才是我好奇的地方。开烘 ，What？ 这也缩太多了吧？这绝对是会被妈妈加上阿嬷连续念3天的程度，没救等级。其实主要就是温度降不下来，即使这已经是冷凝最低温的烘干模式，实测最高温还是来到76度，所以传统冷凝对羊毛此题真的无解。整体来说，分子筛最大的优势就是价格相对起热泵明显便宜，但高于便宜的冷凝。第二，就是因为无需把桶内加热到超过90、100度以上，所以对衣物的伤害低。伤害是可以透过买新的解决。但我觉得冷凝最烦的地方还是每次烘完 T 恤上面的图案都会被粘在一起产生破损，然后白 T 烘完超级皱，这2点比较烦。而在烘干时间、噪音表现上，测下来大概就跟冷凝差不多，但是噪音其实也算可以接受，全程大约55分贝。最后的时间，我们还跟石头友情商借了同步引进的另外2台，想不到吧？白色的这台叫做 H1 Neo。跟刚才深色系的 H1 在技术上和规格相近，烘干都是采用分子筛技术。2台最主要的差异落在外观设计，比如说 H1 的全触控面板，在 H1 Neo 这边就变成了彩色面板，搭配上旋钮切换模式的设计。然后前门片的材料从原本的整块强化玻璃换成了 ABS 盖板，然后少了一个 NTC sensor。除此之外，根据规格表，2台几乎相同。对，如果是第2台或是够用为主的朋友，其实 H1 Neo 跟 H1 有着11000的价差。H1 Neo 的 CP 值很不错，但外观质感，我肯定还是会马上把票投给 H1。在面板触控和用料上，还是看得出差异来。另外，在细节上 ，H1 和 H1 Neo 都是10公斤洗衣、6公斤烘干的设计，都是1400转的最高脱水转速，也都拥有自动洗剂投入的功能，分别是580ml 的洗衣剂、420ml 的柔软精，大约1个月加一次。桶内也都有缓释银离子除菌模组，
所以在槽洗净以及洗衣服的过程中，就会自动产生银离子抗菌水，达到除菌效果。不过目前没有看到可以替换的设计。两台都支援 App， 也都有25种的洗衣模式和 App 客制化。两台也都有省水金标、国际羊毛烘蓝标、国际羊毛洗绿标以及 TUV 防过敏的认证。比较特别的是 ，H1 和 H1 Neo 都标配毛絮滤网自清洁系统，也就是风道里面有过滤滤网，然后在烘干的时候，石头设计了一个出水系统，会不断把毛絮从滤网上冲下来，做到滤网自清洁。最后一台叫做柔衣公主 M1 Pure， 其实就是最近很红的迷你洗衣机。主流的用法就是把贴身衣物、内裤、袜子分开洗，或是专门给宝宝用也很适合，或是宠物家庭、狗狗的玩具、衣物等等也很适合。简单介绍一下，这台同样采用全彩设计的触控面板，轻轻触摸就可以选择你要的模式。重点是下面拉出来，这台也有智慧洗剂投放，这点好评。但这台就只有洗衣精单槽哦。然后桶内还有 UVC， 也就是紫外线杀菌的功能。没错，在高温模式下，除菌率达到 99.9%， 并且通过了 TUV 母婴级认证，可以透过 App 开启。没错 ，M1 Pure 当然也可以连接石头的 App， 做到客制化的参数设定，洗衣量是1公斤。根据官方数据，一次可以洗25条轻薄内裤，或15个 bra， 或50只袜子，或是10件的宝宝衣服。烘干则是 0.5公斤。比较特别的是，这台有90度超高温桶内清洁和煮洗，也适合宠物和母婴使用。比较贴心的是，这台还有智慧托管的功能。如果你没有马上把衣服拿出来，系统就会自动吹入外部的新鲜空气，同时翻动衣物，避免产生异味。也有智慧感应灯的设计，阳台太暗也有基本补光。烘干系统采用的是桶内加热，搭配上每分钟4000转的方式烘干，就不是分子筛。另外，这台也拥有 RR 全自动 AI 洗烘精算系统。简单说，就是会根据衣物量自动调整清洗时间、短速、水位，并且投入对应剂量的洗衣精。这台也有 TUV 母婴、TUV 防过敏和省水蓝标的认证。我觉得 mini 洗衣机这个品项其实跟扫地机器人蛮相近的，没有不会怎么样，但是有了之后就很难回去。尤其是习惯分开洗的朋友，有一台 mini 洗衣机洗烘拖一次搞定之外，主要还是高温和杀菌会比较安心，清洁力也可以做到去除血渍的表现。整台的完整度和规格都算是 mini 洗衣机相对高定位的产品，主要功能完整。只期待之后也有机会引进分子筛的迷你洗衣机，但我觉得对一般家庭来说，这台已经够了。好了，节目也来到了尾声，一次3台，然后又把这些洗衣机全部运到摄影棚里面，真的不容易啊！并且我们这些洗衣机在摄影棚里面都是真的有接水线可以运作的哦。为了拍这一集，真的花了蛮多功夫，还请大家多多支持了。这集我们在有限的时间中，尽可能实测最多的内容，希望大家来看得开心。本期节目就先到这里，如果还有任何问题，都欢迎底下留言一起讨论啦。如果喜欢本期的节目，不要忘记订阅邦尼，并且打开小铃铛，及时收到我们最新的评测通知。当然，你也可以在 Facebook 邦尼 AI 小助理、Instagram 以及 Line@ 找到我们。如果还有其他问题，别忘了底下留言。那我们就下期影片再见喽。